早安，今天是第5天，距离挑战结束已经过了一半了时间。我得去看一下捕鱼装置，放了那么久，兴许会有些收获。真的是满怀期待啊，因为你下一秒不知道会发生什么，说不定等一下就能补充蛋白质了。有鱼，看到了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还在游。看一下这个诱饵是什么情况？我的天，没了！这是被螃蟹夹碎的。这样子，明天我要赶早一点，说不定还能收获螃蟹。我的蛋白质，我来了。这里。哎，小几瓜子，几瓜一条。哎，差点又让你下去了。这下你跑，跑不了了吧？你看这个鱼，还有，看一下今天的收获。你看这个鱼。举瓜子，简直太棒了！我都没有想到能收获那么多。哇！刚刚又搬了2根竹笋，作为主食的话，竹笋还是相当不错的。竹笋烤鱼，完美！烤起来。太棒了！这个鱼呢，不要直接放到明火上烤，保持一定的距离，这样这个蛋白质才不会烤焦掉。烤的差不多了，来尝尝这个鱼。哇！哦，这个刺有点戳嘴。这个味道特别鲜，太好吃了。再来尝尝这种鱼，哇，这个味道太棒了！看看这个肉。这是这几天以来在这吃过的最好的食物了，看，满满的蛋白质。这个味道特别棒。这一顿吃的真的特别满足，我又抓了一些蚯蚓。毕竟这是一个稳定的食物来源。简直不要太舒服了，相当完美的一天。